这个是今天艾宁在这个厦门夜市我住的地方的楼下买的哦。这个叫做什么栗子酥饼啦，这个叫做成都卤味啦，这个叫做网红牛肉面啦，这类的是养乐多啦，这个是酸奶饮品，还有这个是陈皮酸梅汤，这个是艾宁买的撸串串。现在我们来吃看看。好的，因为这是第二段录，因为刚才那一段录到一半它电量不够，然后就断掉了哈。这个我刚才咬了一口，现在再咬一口这个叫做什么栗子酥饼，可是里面好像就是一般的我们的绿豆沙，它不甜，有点酥，但是料很多，皮很薄，我觉得还不错吃，可以。然后呢，下一个我们吃什么呢？吃的是成都卤味，就是这个。当然，我每一样都拿一样，就是全部拿一样，我没有拿多，我就全部都拿一样。就是比方说有这个猪皮啦，有这个黄瓜，这个黄瓜我以为是苦瓜，因为它的皮摇摇，有没有？有点像苦瓜，可是很脆，很清甜，很好吃，肉很厚。然后这个是猪皮，艾宁最爱的猪皮，有一点点麻麻辣辣的，不错吃。这应该是肉肠，被我咬了一口。刚刚这是第二次录影这是肉肠，然后这个呢是四季豆，再来这个树根，这个应该是葛根啊，我在抖音上看过，这好像叫葛根，它就是一种根，吃起来很香哦，味道非常浓郁，喜欢的人应该会很喜欢。然后还有一种红红的菜，这我不知道什么菜，我也懒得问了。不是，这不是菜，这好像是脆肠，我也是拿了一根。大白菜拿了一片，高丽菜拿了一片，这个好像是蒟蒻还是马铃薯，看不出来。马铃薯，然后这是笋子，嫩笋，然后这个是绿豆芽吧，台湾的绿豆芽是白的，黄豆芽是黄的，这个绿色的不知道啥玩意儿，就是豆芽，反正给我放很多香菜，然后还有这个菜，红红的这菜不知道是什么菜，反正就是菜。然后我还拿了一个鸡脚，拿2鸡脚。然后呢，这是啥？哦，这是面筋，我拿一小颗面筋，小时候常常吃的面筋。还有，还拿了一朵木耳，什么都可以拿一个。然后他的脸很臭。其实我觉得还不错吃。这叫啥？秋葵。这叫秋葵。然后这啥？然后我看一下这啥？这看起来，哎呦，这什么东西？蒟蒻吧？这才是蒟蒻吧？吃起来感觉就像蒟蒻，实际什么不知道。这个大概不知道什么面皮儿，我也不知道。反正我就拿一个。还有啥？大概就这样。它的小麻辣，还 OK， 我可以接受的。还有很多香菜。现在我们来换这个网红牛肉面。网红牛肉面，我叫它汤放少一点，它现在已经吸水吸到已经有点汤更少了哈。喝一口汤看看什么滋味。说不上来，就这样吧，很清淡，就是一个有肉味的汤这样。当然了，是挺好喝的啦，是我不会形容而已，它不是不好吃哈。
我买这个叫粉，就是不是米粉，不是冬粉，它有点比较像是那种嗲饼扯，是不是？还是那种米苔目，但是它比较细的米苔目，然后它的牛肉片，它就是这种牛肉片，大概放了5、6片这样子，有点硬，大概厦门人的牙口比较好，很硬，我喜欢吃那什么肉中带劲的什么的嘛，还有香菜，就这样，可能还放一些花生碎。好，我们再来撸串串。这个我们常常在电视里面看到撸串，我买的是鱿鱼串。好，鱿鱼串里面呢还有一个甜椒，不是甜椒，是糯米椒。你看，啊对，竹签这么长一只，当，有没有？哈哈哈，好像互砍一样。这个鱿鱼串饺，好吃，其实不便宜，3只10块钱。10块台币大概45块吧，45到50块，还是 OK 的。这里面糯米椒他给我丢在里面，我现在捞不出来咋办？我想办法把它夹出来哈，太深了。出来，出来了，这是糯米椒是吧？是不是？哎呦！滴到我的手上，滴到桌子上，总不能舔桌子吧？这个糯米椒长这样，娘娘，一口闷，very good。这样，我告诉大家，吃完辣的一定要吃这个，2倍多。我们喝喝看它的酸奶，果蔬酸奶饮料，香甜的耶，不错喝。刚才那个糯米椒有点辣，然后我们喝这个陈皮酸梅汤，因为我刚才已经开封了，这是第2次录影，所以已经开了，再喝一次。它比较属于淡口的酸梅汤，叶美酸梅汤比较浓，它比较淡的那种，但是 OK 啦，也行啦，也是有酸梅汤的味道。刚才那个糯米椒好辣，我现在我要喷火了，赶紧的，我要救火了，谢谢各位，拜拜，下次欢迎大家到厦门来走走。